上海封城大乱，美国国务院下令美国驻上海领事馆的所有非必要雇员离开。瑞典国会副议长今天与台湾政府总统会面，他呼吁全球民主国家团结起来支持台湾。北市新城战机隆隆作响，原来是国军联翔操演，模拟三军防空作战。俄军围攻马利波，乌克兰部队驳斥写下诀别信，声称会抵抗到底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